昨天旅居日本的粉色香香回家了，今天功勋熊猫永明将带着双胞胎女儿乘晚上飞机回国了。再次欢迎宝贝们回家。永明大家应该比较熟悉了，带着2个媳妇，创立了强大的邦家族，为种族繁衍立下卓越功勋，荣获日本县功勋爵称号。永明1992年9月14日出生于北京动物园，今年已经31岁了。爸爸是著名的功勋熊猫凉凉，妈妈是来自野外的勇勇。而和永明一起回国的双胞胎姐妹花英邦和谭邦，2014年12月2日出生于日本和歌山白邦野生动物园，妈妈是英雄母亲梁邦，同样获得了县功勋爵称号。姐妹花靠着软萌可爱的外表、调皮粘人的性格，俘获了众多粉丝的芳心。在2月21日举行的送别活动，虽没有香香的盛大隆重，可也吸引了大批粉丝，因不舍而泪洒现场的大有人在。今天晚上宝贝们就要到家了，新上雄又加入了新成员开心不？